是小辉。今天这期视频，我们 DIY 一台低音炮，采用的喇叭是骄阳6.5寸，非常厉害的小钢炮。这款喇叭并不是骄阳专门针对市面上单独销售的，它是骄阳有源低音炮上面的那一款有源低音炮，售价是2500多美元，换成人民币要1万多。这个喇叭就是来自代工厂多出来的一批材料，所以性价比非常高。但是这款喇叭官方并没有提供非常详细的参数，我们只知道是4欧250瓦。今天 DIY 所运用的箱体，我参考了官方成品有源低音炮的箱体，我这个箱体的容积大概是15升。在 DIY 之前，我先来介绍一下本次 DIY 我所用到的一些材料。我们先来看一下骄阳6.5寸重低音喇叭，这款喇叭的用料非常的扎实，单只喇叭的重量达到了12斤，非常大的磁体，而且是长冲程大橡皮边。喇叭的功率是4欧250瓦，盆面非常的硬，我们用手指很难去摁动它。所以这次 DIY 我用到的箱体是密闭式的箱体。关于这款喇叭，在上期视频里面我详细介绍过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动动你的小手指翻看一下上一期的视频，这里我就不做多的介绍了。我这里选用的是密闭式箱体，箱体内部容积大概有15升。选用的板材也是选用比较厚的，因为这款低音炮喇叭的功率非常大，一定要选厚一点的板材。这边有一个沉孔，如果算上沉孔的这一个厚度，正面有6厘米厚，减去沉孔的厚度，里面有4厘米厚。箱体表面我选用的是绒布的材质，绒布的材质不管是以后把它用在车上，还是放在家里面用，这个材质都比较合适。我这里采用的功放板是 TPA 3255，这款 TPA 3255它的性能其实非常好，是第一类功放板，在2欧的状态下可以输出600瓦的功率，4欧状态下可以输出300瓦的功率，它的失真率非常低。这块功放板我这里就不详细介绍了，因为今天 DIY 的是一个无源的低音炮，这个功放板是把它放在外面的，在后面我可能会给这一块功放板来做一个机箱。下面我们来开始组装。第一步，我们先把需要上螺丝的地方先用钻头来扩一下孔，直接拧螺丝的话容易把板材给撑裂。现在低音炮已经组装完成了，保护喇叭的这一个栏杆，这里我暂时不装。下面我们来试听一下，看一下表现怎么样。